志豪失踪了。就目前的情况来看，他的作案嫌疑最大，这很有可能是有预谋的报复性杀人。海梅，你要多加小心。李志豪是综合格斗 MMA 的冠军，他曾经扬言过要报复你。最近为了写书，我经常在工作室里面加班到很晚，有时候甚至会住在那儿。但今天不晓得为什么，老觉得心神不宁，好像有什么事会发生一样，我就提前回家了。你回到家的时候，门是开着的还是锁着的？锁着，我用钥匙开的门。一进家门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他们两个躺在血泊当中，我就立马打电话报警。那个时候他们两个是什么情况？没有呼吸，没有脉搏。我那时候还试着为我妻子做心肺复苏，可是都没用。齐明礼今天去你家，你事先知道吗？不知道。那你清不清楚他们俩是什么关系？同事关系。还能有什么关系？好了，时间也不早了，你也该休息了。哦，对了，需不需要我们帮你找一个住处？不用，我可以住工作室。陆博士，节哀。齐明礼是独居，李志豪下手应该更为方便。为什么要跟踪到林西亚家才动手杀人呢？难道林西亚也是他的作案目标？李志豪曾经说过，齐明礼和林西亚的事对李晶晶的刺激非常大。李晶晶案发当晚，齐明礼和林西亚是在林西亚家幽会。既然齐明礼是独居，他们为什么非要去林西亚家呢？就不怕被陆星撞见？齐明礼住的是单位集资房，周围的邻居都是剧团的人，他们害怕同事知道，但他们不怕陆星知道，甚至是林西亚在向陆星示威。但是陆星表现出，他完全不知道林西亚和齐明礼通奸。他在撒谎。齐明礼的头部共发现11处钝器伤，分别分布在前额、左太阳穴、后脑枕部、面部颧骨，造成了头皮裂伤、颅骨骨折、致命性脑挫伤、重度脑水肿，并形成脑疝压迫脑干，符合当场死亡特征。而在林西亚的头部只发现2处导致颅骨骨裂的钝器伤，
颅腔内脑组织虽有挫伤及水肿，但不是绝对致命伤，不会造成当场死亡。我们到达现场的时候，黎西亚已经死亡了。如果不是钝器打击致死，又是怎么死的呢？目前通过尸表检验、解剖检验、毒物分析检验、酒精检验以及病理学检验，都没有发现真正的致死原因，所以我推测，很有可能是心脏功能病变导致的死亡。功能性病变导致的死亡，比如说受到惊吓或者其他原因，引起心脏功能紊乱导致的死亡。这种功能性病变导致的死亡，在尸检时是不会发现任何器质性的病理变化的。你要这么解释，那又麻烦了。结果不都是一样吗？死了吗？就是钝器打击致死，不会有什么意义吧？真相和假象有着本质的区别。找了好几家医院，终于在第二人民医院找到了陆星的病历，跟你判断的一样。他果然有糖尿病。这个和阿紫有什么关系吗？黎西亚生前我见过他，据我面诊观察，他有肺病，尸体解剖也证实了这一点。这类病人的特征是面部潮红、性欲亢进，而糖尿病患者往往患有 ED， 也就是男性勃起功能障碍。哇！你还会面诊？那你看我有什么病？缺陷耳综合症。那还能治吗？韩梅，今天也是巧遇吗？来坐。今天好热啊！陆博士在这晒多久了？来了1个多小时了，一条鱼都没钓上。有些鱼塘啊，是按照钓上鱼的重量来算钱的。池塘鱼多，容易咬钩；但在这儿啊，是按照时间来算钱的。鱼少，海都喂饱了。但我就是喜欢在这儿，可以磨练自己的耐性。陆博士，你和黎西亚认识多少年了？认识10年，结婚7年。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朋友介绍。你曾经在美国是职业心理治疗师，为什么7年前被吊销执照？因为你违反了心理治疗师的职业规则，与患者按行业习惯应该称为来访者。你与来访者恋爱，并且发生了关系。这个人就是林西亚。来访者很容易移情心理治疗师，所以这个行业有着严格的规定。如果治疗师与来访者发生关系，将永久丧失职业资格。我跟林西亚是真爱，职业诚可贵，爱情价更高。我们结婚后就立马回国了。回国后，你隐瞒了这段经历，并且违规拿到了国内的职业资格证书。
韩梅，你在调查我，你想砸我饭碗？回国执业5年后，你又犯了同样的错误。你和另外一名来访者发生了关系，这个人就是李晶晶。林西亚死前，我和她单独见过一面。在李晶晶死亡案发生后，7名里是嫌疑人。林西亚却为她做了不在场证明，但证明李晶晶案发当晚，他们俩在你家约会。给你点了矿泉水，可以吗？你们公安局的人已经找过我了，我已经说过了，那天晚上我是跟齐明礼在一起。你和齐明礼之间的关系，你丈夫知道吗？彼此没有捅破而已。是他先爱上了别人。谁？李晶晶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女人的直觉，还有她身上的咬痕。那，你和齐明礼之间的关系，你丈夫在意吗？女人更重视精神出轨，男人更重视肉体出轨。我们彼此都在意，相互伤害吧。齐明礼和林夏的关系，你一直都知道的，对吧？我明白你的推理逻辑了。你认为我是出于嫉妒跟仇恨，指使李志豪去杀死我的妻子跟齐明礼。我知道李晶晶有这么一个哥哥，但我从来没见过他。我妻子才刚刚遇害，面对这样的不幸，我已经……你不觉得你这样很残忍吗？很抱歉，妻子被害，丈夫往往是第一嫌疑人。第一嫌疑人不是李世豪吗？有情况。电话！电话！电话！